大家好，我是大平的。今天咱们拍一个视频，更换这个膜片。这个膜片呢是发动机曲轴箱油气分离器的膜片啊，功能呢是调节这个油气分离器的通风量，或者说是这个曲轴箱通风的风量啊。曲轴箱通风呢是因为气缸串气儿，油气燃烧的时候呢会有少量的这个高压气体通过活塞环串到这个曲轴箱里边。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个通风的这个速度肯定是变化的。那基本上来说呢，就是这个小负荷、低转速的情况下，通风比较弱；那么大负荷、高转速的时候，通风比较强，因为气缸串气也比较严重嘛。这个调节呀，是由进气气管的这个负压，还有这个膜片里边的弹簧共同完成的。那么我这个车呢，应该是这个膜片啊，坏了，可能是裂开一个小缝，这个边缘这个地方裂开小缝。那么它现在表现是什么呢？第一个，发动机转速啊，怠速的情况下，发动机转速比较高。我正常情况下大概是750的样子吧，然后它现在到950，甚至有时候到1000以上。另外一个呢，就是打开这个发动机舱啊，包括你人坐在发动机里，包括你人坐在车里边，都会听到这个整个发动机舱这块有一个啸叫啊，类似于口哨这种啸叫。同时呢，如果大家拔开这个机油尺啊，大家看一下机油尺，当这个发动机运行的时候啊，这个机油尺非常难拔出来，并且如果你拔出来之后呢，会明显的感觉到从这个机油尺这儿有气流进去啊。那这个原因也比较简单，因为我刚刚说了，在这个怠速情况下呢，本来曲轴箱是不应该通风的，但因为这个膜片坏了嘛，所以曲轴箱就强制被进行通风了啊。这个因为进气气管这个时候是负压。所以呢，就会抽这个曲轴箱里边的空气。那曲轴箱里空气没有那么多怎么办呢？就从各个地方往里面吸，其中一个这个开口就是机油尺这个位置，从这往里吸气，同时这个机油加注口这块也会往里面吸气。所以如果大家打开发动机舱啊，发现这个整个发动机啸叫啊，然后呢，如果拔开机油尺，发现这个地方有这个空气进去，并且整车这个怠速提高。那么90%以上的可能性就是这个膜片坏了。今天呢，我们就拍个小视频，把这个膜片换一下。不同的车呢，这个不太一样的位置不一样。那沃尔沃这个车呢，基本上可以从上面就看到；那其他车型呢，可能有的时候要从下面或者从后面去看到，但原理基本都一样。如果咱们去店里边，或者是说你不愿意换这个膜片，因为它稍微复杂一点，我们也可以换这个总成，把这个曲轴箱通风阀总成换了。我今天呢就不换这个总成了，一个是总成比较贵啊，另外一个呢，这个换总成的话比较麻烦，得把前面这一片都拆下来。如果只换膜片的话呢，我找到一个比较简便的方法，不需要全拆，大概拆一点东西就可以了。大家看这个位置，这里边这个东西就是曲轴箱通风阀的这个总成。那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把这个上面这个盖子把它打开。然后把这个膜片换一下，不是大家看清楚，这样看。大家看现在里面呢，就是图片右边这个东西啊，前面这个呢是机滤的壳啊，后面这个东西就是发动机曲轴箱通风阀这个总成。那我们今天做呢，就把上面这个盖子把它打开，然后把这个膜片换一下。拿一个一字改锥把这个，拿一个一字改锥伸到这个上下盖的这个中间那条缝隙里面，然后把它撬开。伸到这里面去，然后把它撬开。可以拿一个一字改锥，然后利用前面这个机滤的这个盖子作为一个支点，然后伸进去把它撬开，这样来呢就可以把这个盖子打开了。就已经打开了。那大家看这就是那个盖子，连里边的膜片还有这个弹簧一块都拿出来了这是这个膜片盖子。下面我们把这个盖子清理一下，大家看这个通风阀现在也非常油这个通风阀现在也非常油，你一会儿把它也稍微清理一下，然后把这个膜片也清理一下，然后把新的换上。大家看
哎，大家看这个膜片的这个地方啊，就是这个破损的地方，这个位置已经裂开了，所以呢，在这个小负荷低转速情况下，它也不密封了，并且由于它抽气呢，从这个裂口这抽过去的气就会产生一个很明显的口哨声。我们一会儿呢把这个膜片拿下来，然后换一个新的上去。这个老的膜片呢已经从那个之前那个盖上拿下来了。由于这个膜片啊已经非常的脆了，它在我们这个车里也工作了10几年。这上面倒是看不出生产日期，但是应该是工作了很多年。所以我在往下拆的时候呢，就基本上很多边缘都拆碎了。但是大家可以看啊，这个后面这个油，这个地方应该是之前工作的时候渗出来的油所以现在换这个膜片是非常及时的一个修理吧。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新的膜片，大家看这个新的膜片我已经装到这个盖子上去了然后把这个弹簧也装上去。一会儿我们就把这个新的膜片还有这个盖子加弹簧装到那个油气分离器里边去就这个曲轴箱通风阀里边去大家看这个转速现在已经下降了基本上在800800的样子。那这时候车还没有完全热起来，如果热起来的话，应该是800以下。但我之前就是用老的膜片的时候呢，基本上转速都在950以上，甚至今天下午有一段时间就飙到了1200以上。然后咱们再去看看这个口哨声，还有这个机油尺这个位置抽风的这个现象。那么整个发动机运转的非常的平稳，声音也很轻之前这个口哨声现在也没有了。我们现在把这个机油尺拔出来看看，很容易把它拔出来了还是在抽风。